下面一个问题是，为何有些人特别容易受到外界的干扰？应如何修学才能在大环境磁场不好的情况之下不受影响？这个问题问得好。不但是佛门同学啊，事法里面做人都不例外啊。那么今天外面的大环境啊是什么呢？是争名逐利，啊，俗话说，一切向前看，啊，把金钱、名利摆在第一位，好像做人呢，人到世间来干什么？就是干这个的，就是争名夺利的。啊，是贪嗔痴慢。为正常的啊，啊，自私自利啊，那是天经地义啊，哪个人不自私自利？啊，连前几年何寿信访问我的时候，都提出这个问题。啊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，这就好像是人为自己。啊，贪嗔痴慢应该的啊。现在确实大家都是这个想法了啊，所以这个世界动乱，灾难这么多，生活过得这么苦，原因就在此地啊。这个大环境呢，不仅是这个地区，全世界男女老少各行各业，你普遍看到的都是这个状况啊。怎样能够啊不受干扰，不受影响，那你的道业就能成就了啊。不但成就道业，在事法里头你所经营的事业一定要成功，你的家庭和睦，你的生活健康快乐，不受影响啊。这要懂得防范啊，最重要的要亲近圣贤啊。弟子规里面讲啊，亲近圣贤呢，你才真正得利呀！啊，你看看世出世间大圣大贤，啊，他们的生活，他们的处世待人接物，值得学。现在这个世间人亲近圣贤的人少了，很少啊。我们学佛的同学要发心带头啊，学为人师，行为示范啊。不仁的人，造恶业的人，不要去批评他啊。为什么呢？他愚痴，
他没有亲近过圣贤人，他不懂啊，你去干涉他批评他反而结怨啊，他不会回头啊，他不会改过，他认为他那是正确的啊，尽量呢自己做好啊，去影响他啊，影响不过来那就是个人因果个人负责啊，你想帮他帮不上啊，啊，这个要懂，佛菩萨救苦救难救不了他啊，这佛家常讲啊，佛不度无缘之人啊，什么叫无缘呢？他不相信，他不会接受啊，不相信不接受就不能跟他讲啊，讲的时候他起反感，造的业更重啊，所以说是慈悲呀，不说也是慈悲啊，他欢喜接受，你不说他那不慈悲啊，你要说他，他欢喜相信，他能接受改过自新，不能接受的人说他也是错了啊，你不应该说啊，你说的时候他起怨恨心啊，所以这个言语啊有分寸的。那么接受圣贤教诲之后，你有智慧了，这个外界啊尽量啊不接触，你的干扰呢就会降低了。啊，今天这个社会可以说是干扰人最严重的。啊，一般人已经被他麻木了，没有感觉到他在干扰你。什么东西？电视、网络、啊，电影。歌舞音乐啊，报章杂志这些东西啊，对我们的精神干扰非常严重，精神受干扰，身体啊自然就受影响啊，头脑不清楚了，胡思乱想啊，他就造罪业。啊，所以说佛家讲魔来干扰，哪些是魔？这些都是魔啊，你不认识他，你把他当好朋友啊，那明白之后呢，我们尽量呢不接触他啊，不接触他照样生活得很好嘛啊，我对于这些东西啊断绝了40多年了啊，没有看过电视啊，连报纸杂志统统都没有啊，有些讯息都是同学从报纸上剪一小块哦，告诉我现在有什么小灾难啊，希望我帮助他回向啊，这是尽量的减少接触啊，日常交往朋友交往来的时候善友可以常往来，互相勉励啊，他有这个习气毛病很重的，我们敬而远之啊，远不是说距离他远远的那就错了啊，不是这个意思，远是什么？不可以跟他学啊，
见面还是很客气啊，希望说我们做得很正，去影响他，不要被他影响了啊。如果觉得自己功夫不够会被他影响的话，那就尽量回避啊。总而言之，见面一定要恭敬，这样就对啊。要写这个问题，我们在讲经的时候常常讲到啊，多听经对你会有很大的帮助。